大舌头，打呼的人都是大舌头，他会遮盖住口咽腔，啊一下，哦，看不太清楚。下巴整个放松，放松，放松不要用力，放松，放平，用嘴巴呼吸。对，你看扁桃腺好大，然后下垂，松掉了。你的鼾声非常大声的，你看那个软腭都整个都有皱褶、松垮，那扁桃腺好大，正常人的4倍大，这边稍微好一点。你空间很窄，只有正常人的1半不到，等于是你晚上睡觉缺氧的程度可能正常人的1半而已。那如果采取手术治疗，就是要把这个空间变大。空间变大的话，当然就是舌根部要缩小，扁桃腺要缩小，然后软腭、血红髓要提拉，要修短一点，然后做一个提拉，这样就可以扩大这个空间舌根部的缩小是靠微创的无线射频的探针做3针的治疗这边1针1分钟的时间，中间1针1分钟，左边1针1分钟无线射频的能量释放会让舌根部肌肉的蛋白质凝固，然后慢慢吸收，缩小体积30%。那手术完呢，舌根部的体积缩小3成，会往下降，往前缩小。这样我们希望扩大这个空间那扁桃腺当然也要缩小，因为扁桃腺也顶在那里。扁桃腺缩小是靠单极、双极电烧10分钟的时间。就可以把扁桃腺刮除2/3，你看一粒一粒的那个淋巴组织就要把它气化掉。这边的扁桃腺也是一样比较大必须要把它刮除。太大了，刮除3/4，太大了。舌根部无线射频1针缩小30%的体积。再来就是软腭跟血红髓你看松掉的黏膜会修掉。然后缝2针提拉，这个软腭要提拉上去，很像脸皮拉皮往上提。这边也会缝2针，左右各缝2针，把它像垮掉的帐篷，把帐篷撑起来，像脸皮松掉，要脸皮拉皮一样，往前往外拉，往前往上往外拉，这样空间大约可以加倍，氧气会增加1倍。睡眠品质这个加倍改善白天精神会比较好，那体重会瘦下来，代谢也会比较正常。这个是手术后的一个效果OK， 但是没办法保证极静零声，那个鼾声大概改善个7、8成以上